各位大家好，欢迎收看股市一路发，我是分析师黄永文，为今天介绍盘势。现在时间是10:13，由于昨天美股下跌180点，受到美股下跌影响，台股开低，开低完以后做了第二根脚往上走，所以基本上来讲，台湾的现在股市是属于空头里面的反弹行情。那反弹的话，其实不要预测它的高点，其实今天开低以后就非常明显，这个低点在这个附近。第二只脚在这附近往上拉的时候，它自然而然的就成为一个多方的走势。那多方的话，也不要预测它的高点。今天的平盘价在8140，如果能够过8140的话，那对反弹的行情是非常不错的。所以，投资朋友不要以为美股开低我们就很害怕，其实开低的话，刚好这个对期指来讲是非常非常好的买点。期货来讲的话，要反向思考，当美股开低的时候，自然而然的它就会有一个往上反弹的趋势，就是属于最低点。所以期货来讲话，不要美股开低以后顺势去放空，放空只能在这个地方去做操作而已。其实来讲，你的利润不会很大，风险非常的有非常大。不过往上弹的时候，你的空单其实就要回补了。回补的原因就是因为你的下切线其实已经被突破了。这边来讲的话，其实非常非常的容易。今天预估量在565亿，所以今天来讲的话，反弹是没有什么很大的量能。那不过来讲，昨天已经确认它反弹的开始。来到 K 线来讲的话，跟大家分享一下，下跌的过程之中，一切都是属于空头趋势。昨天有止跌的行为，这个点昨天过高以后，就知道说它已经开始趋势的反弹。那反弹有两种行为，一种是这个横盘里面再看如何动作，一种是反弹过高以后，它均线下移后遇到压力往下去跌，所以不要预测任何的立场。在我的操作逻辑里面，只要认为它能够反弹的话，它有个趋势出现的话，我们就是将你的空单的股票做回补的动作。那做多股票拉回可以做多，所以基本上来讲，多空都可以操作。基本上股票不要局限于只能做多方。因为这台空方的话，真的你的获利非常非常快，不是一般的做多可以让你的获利非常非常快的。在美股昨天道琼指数来讲的话，昨天下跌180点，由于中国经济的一些趋软，索罗斯在放空一下美股。那美股的话，我之前跟大家分享过了，它时常出现长红又长黑又长黑，基本上来讲它就是在变盘。那变盘的话，不要以为它还会持续多方表态，多方表态的话，这两个头必须要给我超越，它才有可能变多方。不然来讲的话，只要压着它的头去做放空动作的话，其实美股来讲它就是一个空头走势。讯息面来讲的话，虽然索罗斯非常看空美股，不过他来讲的话已经将新闻面告诉投资朋友了，它即将要有可能会下跌，所以有下跌的空间的话，其实来讲这边是属于蛮高档的美股的操作手势。所以说为什么大户主力索罗斯这种超级的操作的大户，他为什么会看空美股，他其实有他的原因跟他的理由，但是你不知道他的原因跟方法，你只能从他的股价表现来知道说他是位处于高档，他放空的也非常非常的高明。也就是说在这个地方去做放空美股的动作的话，它当然会有设停损点，大概这个高点左右它一定会有被迫空单要被回补，如果没有的话顺势而为，这么大的一个空间里面它下跌了1/2的话，其实索罗斯的操作的话，它赚取的机会是非常非常大的。在上个中的主方面跟大家分享过了，2905是它关键点位，这边跌破以后出现两个长黑的棒的跳空缺口，大概来在于缺口部分的话，只要能够守住它缺口部分不太来回补的话，基本上上证指数就是一个空方走势，这是不用去怀疑的。而且它反弹的话，其实来讲没有任何的反弹的幅度，也就是说通常反弹都有一个幅度，连反弹都不弹的话，未来它直接杀的时候其实会杀得比较凶。所以跟大家分享过了，其实股票来讲话，全世界的股票来讲，把它折起来来看的话，不要认为它每一只股票都一定有讯息面，你只要能够操作你的价格方面的话，注意你的价格，其实你操作股票是跟价格在作战，不是你的消息面在作战。所以基本上来讲，它如果连弹都不弹的话，
基本上来讲，它就是一个空方走势。投资朋友的话，可能要稍微小心一点。如果你愿意接刀子的话，其实来讲的话，其实你的受的伤害比较大。当它又跌破了下降的趋势的话，其实来讲，顺势而为的话，上海综合指数其实经济没那么漂亮，所以来说的话，它往下跌的机会是非常大的。以上进广告时间，谢谢各位。轮源投顾认真负责专业，竭诚为您服务。服务专线02-2321-9933，2321-9933。欢迎来到节目现场，由台积电开始跟大家来说起。台积电自从了从130以后定义它为一个高点以后，也就是说今年的高点就是出现在163块这个地方。也就是说，我曾经跟大家来分享过了，它的三四月会出现在台积电的高点，果不其然真的出现在高点了，一直跟大家来反复的一个宣导。其实来讲，操作来讲的话，在163到150几边的话，它真的做一个非常非常大的头。那大的头的话，其实来跌破的话，就是它陷入一个空方走势。那空方的话，其实不要预测它的立场，它只要能够反弹不过之前这个高点的话，其实来讲它就顺势而为，就会往下去做带动。不过台股来讲的话，由于台湾的加权股市现在面临一个反弹的趋势，也就是在520的不确定因素影响，也许能够消息面淡化以后，它自然而然都会有一个反弹的幅度。520其实有反弹的话，其实也非常非常的正常。那反弹完以后，重点是它未来有没有机会再做一个打底的动作，再做往上涨的空间，我们必须要后面来去做研判。其实来讲，投资朋友不用去预测它的立场。假设台积电这个地方又被跌破的话，其实来讲对于它空头的话是非常非常有利的。假设它跌破那个低点的话，其实来讲台积电还是会往下去走的机会会比较大。那台股反弹后可能还会再破底的机会比较大。台股现在面临的8000的保卫战，它必须在这个地方可能有机会的锁住。那锁在这边的话，其实来讲对于台股的话可能就会一个反弹的趋势。所以台积电的话稍微观察一下，如果它能够持续在这边守住的话，台股的话就比较不容易破底。假设台积电在这个地方又再破的话，那台湾的加权指数不可能还会再跌破8000，那对未来的修正整理的期间可能会再次的拉长。在鸿海方面，由于它今天又成立了7000的公司，它从这边86块以后，因为它要跟夏普合并一个利多消息，创了一个最高点以后，自然而然它就往下去做跌了。所以听做股票的投资朋友要非常需要注意消息面的变化，也说任何的消息面注意它的位置点，如果在高档的话通常都是在出货，那低档的话或许就是有比较有机会。那这边来讲的话，它自从跌破了这个点位的时候，这边它又该弹不弹的股票，这是最危险的。假设大盘又录入一个空头走势的话，它自然而然的就会又下挫的机会。如果以形态的等幅的话，所以基本上来讲它也是非常非常危险。所以观众朋友稍微要注意一下，很多投资鸿海的股票来讲的话，其实来讲这边肯定要稍微注意一下，它看它们如果反弹的空间，如果有反弹的话或许还有救，如果没有反弹直接破72.5的话，那基本上来讲它还是一个空方的趋势。在联发科方面也是一样，2454联发科，它也是一个该谈不谈，在这里鬼混。那这里鬼混的话，对投资朋友来讲，话心理挣扎非常非常大。为什么很多只股票都在反弹的？它自然而然的，它都连该谈都不谈。那该谈不谈的话，投资朋友要稍微注意一下，如果它还是属于比较强烈的空方的话，跌破192的话，它自然而然的又会往下去做掼破。所以投资朋友投资股票来讲的话，一定要知道说它未来的趋势跟方向。其实前面的方向性，前面已经跟你讲说它在这里方有一个底，所以自然而然的它底到这边有一个支撑点位，那支撑点位就要测试有没有过。如果它测试完以后又被跌破的时候，自然而然的它就会有下跌的空间。所以投资朋友来讲的话，跟股票来讲，做多跟做空其实两个意思是一样的。
他只要能够看到一个头往下跌的时候就是做空，往上涨的时候自然而然均线会护着你往上去做操作。2498宏达电也是一样的意思，他也是属于跟大家反映过，他该谈不谈直接破底直接往下杀。所以我很注重该谈不谈的话，其实股票来讲对空头来讲非常非常有利，它只要一跌破就直接顺势而为就杀下去了。所以投资股票来讲的话，如果遇到该谈不谈的话，不要以为可以去抢多，以为它会做第二只脚，它除非很明显的做第二只脚，不然的话该谈不谈直接往下杀的时候，自然而然投资朋友受伤都非常非常重，除非你是做空方的股票。不过现在讲话很多只股票必须要做回补的动作，不是每只股票都像那么空方。投资股票来讲的话，其实来讲这里大概来讲的话，只能说短暂的黄金交叉以后可以将你的空单给做回补的动作。那未来如果它能够稍微弹高一点，或者该弹不弹又在那边鬼混的话，基本上来讲的话它有可能还是会成为空方主力的标的。这支股票1785昨天发现了一个财报不实的情况，基本上来讲投资朋友看财报很容易发现说为什么财报还不错，连分析师连会计师都会被骗。那基本上来讲投资股票来讲的话，其实这个地方就是它的高点位，这边来讲的话由于它的讯息面的关系，这边已经很长的看到一个头，而且是空方趋势，其实来讲话应该将你的持股去做卖出，你不太可能遇到这关急跌的状态之下。所以投资股票来讲财报虽然重要，不过股价表现更重要。投资朋友必须要知道说股价你是跟股价会说话，跟股价去作战的。当你发现你的股票是属于空方走势的时候，其实你可以先行卖出，不要去跟它硬熬，因为你不知道什么时候反弹，如果遇到它财报不佳而下市的话，其实损失非常非常大。在00632啊 T50 反一台股既然有反弹的话，它自然而然的就会有下跌的趋势。所以我前几次跟大家反映过了，它只要有反弹的话它自然而然就会下跌。其实20块以上就是它基本上它的停利点，先暂时停利一下。那往下拉回的时候大盘自然会有反弹空间，如果大盘反弹不如预期的话，它自然而然就会横盘表现。横盘表现的话，其实来讲从18块4的话移到18.8，你的停损点只要能够在这个以上的话，其实来讲的话它还是有机会向这个高点去做迈进的。以上谢谢各位收听。本公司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，且与所推荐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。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，投资人应独立判断，审慎评估，并自负投资风险。